大家好，你吃螺油夹馍，螺油夹馍，螺饼。螺油夹馍。清水不香。最偷懒也得干啥放回了。吃饺子的还多上个饺子。青饺子嘛。咱吃饺子精啊，不用做饺子哈，就饺子精吃。好，饼做好了，去摞下。大家好，我用这个小饼给红烧肉做个油夹馍。先把饼嘎开。很好，加上油。这好会嘎的，别嘎的到一半，使这个多点口的，很好。有东西，这红烧油的味。里头有点葱，刚才葱有点火。有点汁嘛哈，放点汁，一般火，很好啊。慢慢的洗。红烧油锅出一块来，再回来。我刚才馅是馅不熟，我的命呀！它酒可多了。红烧油做的油夹馍，就得咸蛋。端泥拌香菜，木耳花菜炒油，炝藕，多了一盆这个那个黑米粥。大家好，今天做的油夹馍。那，你要喝这个就粥啊？对，我就喝那么半的。就是你这哈。对，今天熬的很好。这汤就给和住上了。就跟你搁的糯米似的。来，给你一个。黏米呀。豆豆啊。一会儿有啥？
还好吃，品还相有汤是软和哈。是。你汉堡不是这样，是吧？不是那么多的那个。不是吗？哪这么多的？那个家庭，生太严重了。哦，咱能做一口的哈。会做吧？不会。哦，还怪难嘛？你得有那些料。不直接这样吗？不这样吗？那是稀饭。你看不是红烧肉多了就不香，红烧肉多花了软和。是。还不好好的下了这个哈。这个盐味不是很大。你那个不没油，一个多了不行了。还有两个鸡，没有鸭蛋还没有了，鹅蛋没有了，还有两个鸡蛋。整天在眼下。我又下不少单了，可能。今天8点就下了。原先都是下4个了吧？到快年根才下。下4个了吧？跟以前一个转准呀。咱还验几个12天就吃。可时间长不好吃了。今年闹火，今年。那等等，那废话那么说就我好吃啊。特别脆哈。这点油吧，它里头有油味，就好吃。走到。这几个吧。别跑，我是。我们2、3块钱一个。多少？2、3块钱。你说的行。多少钱？你光咱多少成本都不够。哦，贵嘛哈。我跟那个，我从那在临沂那不是也经常吃那个石榴。那没贵。贵呀。有16的，有12的。16的吧，是刚出肉的。你吃去了哈。在外头卖的吃了不济哈。你说2块钱一个。我现在正在这边。你这个肚子在眼看。这肉吃不少了。然后做点火猪我就不爱吃哈。这个火多呢。刚好个鸡公我也行。俺们也不是，那朋友不是嘛，就是3月啊。
那得几个？不要了，这是做饭就跟山原啊。嗯，是那几个培训啊，但是人家那个压力有了2小时，做饭下了。这我这都铁丁啊，那个甜豆饭、鸡瓜、是啊，胡萝卜丁、鸡瓜丁，再很疼，这我给鸡瓜看上一个，吃去吧。多了就不行了。那个这个姜末这个油就得搁点汤的，搁汤好吃哈。我现在刚汤吧，都好汤了。妈的，都热个面去了。我现在都流出来了呀。你这就是个你再吃一个呗？不吃了。面粉的饭叫我喝吧。哦。我这饭就吃这个。豆豆来吃一个。热点油的热点。哎呦，对，你都应该不错。吃不这是。豆豆悠悠，不吃了还有吃，吃不了。当微波的。那你吃嘛都吃不了。我一盆粥也吓出来了哈。好啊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吧。